有到。累了。他说：“撒开，撒开，撒开。”大夫说：“撒开，撒开。”哎，歇会儿吧。大夫说：“撒开，听见没？撒开。”嘚瑟，看别的熊都在笼子里边摆烂了，被拿捏了。谢谢送的粉丝灯牌，谢谢点赞，没有关注的点点关注。不关我的事儿啊，大夫，你别抽我。我没问他袈裟搁哪儿。累的，你看大夫累的。累死！袈裟在哪儿，大夫？你藏哪儿了？他没劲儿了，他没劲儿了，我听出来他喘了。哟哟哟！动作很明显，没有刚才利索了。爪子也不好使了，动作没有刚才对打累了，没有刚才利索了，稍微少微微，大夫别不健康了。